千万别小瞧了这样一个吸尘器，不论是在车上还是家里，你都能用得上它。无线设计，避免传统吸尘器插电拖拽烦恼，小巧机身，单手就能操控。再来看看它的吸力，吸过的地方都是干干净净，实力真的不容小觑。配备地板刷2合1刷头，适应绝大部分家中车内使用场景，轻松吸除灰尘脏东西，还您整洁空间。